金鼎奖是出版界上界重要的国家奖项，今日举办颁奖典礼。今年的特别贡献奖是颁发予已经93岁的郑明进，伊是资深的儿童文学家，也是绘本作家，肯定伊一世人注心推动儿童美术教育和台湾绘本的发展。另外，今年金鼎奖拢总有35件得奖的作品，其中用台语出版的有摕到3个奖。 一世人自心做一件代志嘛，牵线几难世代，这是真无简单的成就。绘本作家郑明进奉看作是台湾的囡仔册教父，伊今年93岁，出版50本绘本。从1952年开始做美术老师，是头一位伫美术教育内底加入绘本的老师，嘛引进外国绘本，推动儿童美术教育和台湾绘本的发展。第49届金鼎奖嘛，甲特别贡献奖颁予郑明进，感谢伊的付出。美术馆就是讲，和这 世界上好的这个绘本啊收藏，以外呢，在台湾啊做一寡好事，跟人交流。郑明进讲，伊上大心愿就是希望会当起造儿童绘本美术馆，深化台湾绘本的人文底蕴，甲世界交流。今年金鼎奖拢总有35件得奖作品，其中台语出版是摕到3个奖，亲像都市插画奖就占2个名额，有杜家辉画的乌的，也有黄旭钦所创作的节目的天才黄土水。台语伊写出来的故事，感觉就是较贴近我们的感觉，然后那个就是你画的时阵，你就会感觉更顺畅。这系列会当把100年前伫这块土地面顶 上厉害、上高、上在情的台湾人介绍大家，互咱了解讲，咱今仔日会当行到今仔日，其实有足侪人的付出、甲牺牲、甲打拼。另外，用细汉时厝内开汉药房的记忆所创作的绘本《神奇汉药房》的作者陈千勇，在今年金鼎奖是摕到儿少图书奖。语言是文化的根，嘛是民族的灵魂。我嘛想要互伊知影讲，会用台语的眼光去看这个世界。 文化部长李万表示，为着要继续支持出版，针对今年伫国内外有摕到重要多文奖项的创作者，头家推出下一本书的奖励机制，通申请奖励金来创作下一个优秀的作品。文化部希望透过种种的文化政策，甲台湾出调的出版品撒到国际舞台。记者卢尚如、郑春友台北报道。